从医院回来后，陈哥就给我和阿森确定了去往木姐的时间，秉承着早去早回的原则，就决定了明天早上便出发。当天晚上和嘉豪对接好了工作安排后，我便兴高采烈地回到了宿舍。等我到宿舍后，子弹头他们几个又喝了起来。哥几个，我明天要去一趟木姐。深辰哥他们三人听我说完忙问道，怎么又要去木姐啊？之前的事情不是已经处理完了？你们懂个锤子，这次和上次不一样，我去几天就回来。对了，小黑，这次你也有任务。小黑手上端着泡面看着我道，我能有啥任务啊？你就负责之前子弹头的工作，协助深辰哥处理好祖上的事情，做好监督工作。这一次我不想再看到我不在的时间里又有人开始无视公司的时间制度。我话说完看了深辰哥一眼，其实我这个话就是说给他听的。深辰哥是个聪明人，自然知道我说的是什么，低着头没有开口。深辰哥，不是说你，我是担心其他人，所以你也要给我看好其他人，万一其他人出现这种情况，陈哥知道了肯定是会处理的。我不希望看到我们组上的人因为这个事情被处理，明白吧？对，我知道，我会和小黑监督好的。喂喂喂，那我干啥？我是不是要升职了？蛋哥，相比于他们，你的任务更重，这几天就要麻烦你照顾老钱了。陈哥本来安排了其他人，但是我不放心，我给陈哥说你和老钱是铁汁。陈哥听完后让我务必转告你，照顾老钱这个事情一定要交给你去做。子弹头在听到是陈哥让他照顾好阿钱后，一脸严肃郑重其事地说道，没想到陈哥还这么看重我，妈蛋，我一定不能辜负陈哥对我的信任。老钱就算要拉粑粑，我也把他背着，让他背着拉。我拍了拍子弹头的肩膀，陈哥对你看得很重啊，所以你自己要争气，不要辜负了陈哥，这次把这个事情办漂亮一点，明白了没？子弹头拍着胸脯保证道，放心，我一定比照顾我爹还要上心。子弹头说完我呵呵一笑，随后子弹头用膝盖撞了一下我道，老屁，你说我把这个事情做好之后，陈哥会不会给我整个管理？别说是什么主管副主管，那些我知道我搞不了，你觉得陈哥会不会给我搞个组长啥的？当副组长也行啊。子弹头说完，深辰哥和小黑直接笑出了声，而我为了不打击他只能强行憋笑。你放心，陈哥这次这么看重你，肯定不会只让你干一个组长那些的。我估计这个事情你办漂亮后，可能后续会给你安排个像老王那样的工作，天天可以出公司，这不比那个什么组长那些爽多了？到时候别人需要什么东西都要靠你带，那你不牛逼啊？包括我们几个都要讨好你，谁惹你不高兴想要你带东西没门。我操，这个牛逼，这个好，哈哈哈，那到时候谁惹到我了，妈蛋，想要我带东西想都别想。对了，你们几个从今天起要叫我蛋哥，不然以后别想我给你们带东西，哈哈哈。子弹头一脸兴奋，沉醉于以后的生活。我在一旁附和道，蛋哥好，以后还要蛋哥多多照顾。子弹头嘿嘿一笑，露出一嘴黄牙，嘿嘿，好说，以后就要看你的表现了哈。就这样，我们几个聊到2点，我就直接洗漱睡觉了。睡了不到3个小时的时间，我就醒了，就是那种心里有事自然醒，相信大家都能懂我当时的那种感觉吧，控制不住内心的喜悦了。我直接走到了阿森的宿舍，阿森见我还没到6点就跑了过来，嘴里骂骂咧咧道，麻蛋，早知道我就不给陈哥说和你一起去了，你去见你的四姐，我还给你当电灯泡。这边我们是过去处理事情的吗？李哥那边还没处理完，我们是去给阿豪报仇，还有陈哥给我们两个交代的任务，我们是办事情去的。我真是服了你个老六，就你会狡辩。等我下，我去洗漱。早上6点，我和阿森都已经收拾好了东西准备下楼，刚走到电梯间的时候，陈哥从他宿舍走了出来，看着我和阿森问道，东西都收拾好了没？那边不像我们这边，万事注意安全。陈哥放心，东西都收拾好了，这些我们都知道，不会有什么问题的，我们到了木姐那边就第一时间联系你。我话说完，陈哥点了点头，对，去吧，一路顺风。我和阿森上车后，开车的司机给陈哥打了一个电话，在确认我们两个已经上车后，司机发动了汽车。这次因为是早上就出发了，所以到下午6点左右的时候，我们便到了上次发生撞车的地方。在车上大概等了10分钟左右的时间，四姐打了电话过来，小皮皮，你们现在在哪儿？我们在上次你来接我们的那个地方，就是撞车那里，还记得吧？我记得，我们现在已经在城外了，2分钟后见。四姐挂断电话后，我看着阿森道，森哥，拿东西下车，四姐他们2分钟后到。听我这样说，阿森拿出东西从车上走了下来，而我也趁四姐还没到的这2分钟给陈哥打了个电话报平安。陈哥前脚挂断电话，后脚四姐就从车上走了下来。在看到四姐从车上走下来后，我一时间愣在了原地，呆呆地看着四姐，四姐也站在原地看着我。哎哎哎，站在原地干嘛？我要是你，我直接冲上去一把就抱起来。我看了阿森一眼，尴尬一笑，
一步步朝着四姐走了过去。在来木姐的路上，我幻想着一万种开口说话的方式和语言，但到真正见到她的时候，我却一句都说不出来。就这样，我看着她，她低着头，最后还是四姐先开口说话：“好久不见。”我看着四姐微微一笑，开口道：“好久不见。”说完，我不知道是不是哪根筋不对，脑子一抽，竟然直接抱住了她。这是我第一次主动抱她。现在说到这里，我脑海里依旧浮现出当年的点点滴滴。哎呀，我这电灯泡要被烧坏了。在听到阿森的叫喊后，我赶忙松开了抱着四姐的手。走吧，三姐在公司等我们，我们先去公司那边，三姐已经安排好了饭菜。嗯，好的。阿森在一旁坏笑道。四姐，去了公司那边还会不会去其他的地方？比如，嘿嘿。四姐一脸天真的看着阿森道。其他的哪里？你想去哪儿玩？我安排人带你去。我赶忙打断四姐。林夕，你别理他，不用管他。皮炎子，我发现你小子越来越不地道了，有了女朋友忘记了兄弟。我看了一眼阿森道。没有忘记你这个兄弟乐，怎么可能忘记？答应你的事情我没忘记，不就是两个吗？回去一定给你。什么回去安排？什么回去两人？听四姐这样说，我才意识到自己说漏嘴了。当时我真的想大嘴巴子抽自己。没有，就是安排到时候的工作，说需要两个助理，安排两个助理协助工作。森哥，你说对。你闭嘴。大森，你来说什么安排，什么两个。阿森幸灾乐祸地看了我一眼，随后看着四姐道：那我就不知道了，要问我皮哥。哼，你们两个裹在一起准备好事，今天你刚来我不收拾你，等明天我看你老不老实。哈哈哈，皮炎子，这不关我的事情啊，你自己想办法解决。四姐，冤有头债有主，都是皮炎子的主意，我什么都不知道，你去找他。我太难了。